好的电影改变你的认知，欢迎大家回到看电影了没？我是 K 猫，今天要给你们讲小镇青年的肆意与迷茫。你的鸟儿会唱歌。这部电影是 K 星人小华推荐的，么么哒。函馆的夜号称世界3大夜景之一，天空中有着密度很大的蓝色，街道上有种飘忽不定的浮游感。A 的生活也恰似这飘忽的夜，他在书店打工为生，却对工作不上心。他没什么长远规划，只想每天下班泡吧看电影。他感觉这样的生活就像眼前的夏天，永远不会结束。为了省钱，他和一个以前一起打工的男孩合租。男孩叫敬雄，无业，靠失业救济金度日，但这笔钱上个月也停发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那不靠谱的母亲居然来找他借钱。他不耐烦地抱怨着没钱，可心里又担心母亲没钱不如意，饮酒过量对身体不好。表面挂着一副万事不愁的笑容，实则也是个内心细腻敏感的人啊。敬雄与 A 是两个很不同的人。A 吊儿郎当，凡事一副无所谓的态度。敬雄看上去却很阳光，对他来说，吃穿用度可以简单，书和音乐必不可少。尽管性格不同，两人却因为真实不做作，且掌握适当的分寸感，一直相处融洽。直到有一天，两人关系变成了3人，佐之子成了两人中间的女孩。佐之子是 A 的书店同事，书店的人都知道他和店长关系暧昧，他却暗地里对特立独行的 A 亲言有加。这天晚上 A 碰到了刚下班的店长和佐之子。店长对 A 无故旷工的行为深感无语，却没有多加责备，可能是店员并不好招，也可能是因为自己也丧丧的。店长只是叮嘱 A 明早记得按时上班。这时佐之子莫名的在 A 的胳膊上摸了一下，随即跑开去追店长。 A 和佐之子并不熟，却幻想刚才的动作是佐之子留下的街头暗号。他决定原地等候120秒，如果他不回来，自己就走。114、115、116、117。よかった。心が通じたね。A 还真想对了。佐之子很高兴两人心有灵犀，和 A 交换了联系方式，约着晚点在酒吧见面。谁知 A 一觉睡过了约定时间。第二天 A 主动为昨天的爽约道歉，但佐之子并不生气。听说 A 昨晚睡醒后又和室友喝酒喝到天亮，他反而更觉这人有点意思，和自己气味相投呢。上班时间，两人发着短信隔空传情，一来二去，很快擦出了爱的火花。他们都不想要那种抓马粘连不清的关系。达成共识后，两人很快开始享受当下的快乐。晚上敬雄回家了，他下午就回来过一次，因为不想打扰他们2人世界，没有进门。佐之子直觉敬雄是个体贴的人，和他聊起天来觉得十分投契。3人于是组成小团体，共享熬夜的青春，喝酒聊天泡吧，感觉做什么都十分合拍。2个男孩手头拮据，逛便利店就是佐之子付钱请客，有时候他还会借钱给他们。然而在这看似和谐的关系下，也暗藏一些微妙情愫。A 一开始就看出佐之子和敬雄之间有种特别的默契。这天晚上，敬雄喝醉后约佐之子去看电影。A 心里明明有些吃醋，嘴上却说不介意。佐之子并没有从 A 脸上看出什么异样，相反，当他穿上以为是 A 的，实则是敬雄的 T 恤时， A 也没有什么特别反应。佐之子忍不住闻闻 T 恤的味道，那是敬雄的气味。敬雄就以这件 T 恤的方式夹在他们中间。佐之子有时候会对 A 感慨，你的生活中有敬雄真好呀。即便这种在一般恋人之间一点就着的话，在他们之间也擦不出半点火星。这实在符合 A 的性格和佐之子的恋爱观。有一次，书店的同事请教佐之子爱情是什么。佐之子说，爱情不是靠思考的，而是要亲身体验。他自己就是这么做的，每一段感情都用身心去感觉。这3人小团体的生活可以用一句话来形容：今朝有酒今朝醉。就像嘻哈歌手唱的，就算逃避现实，该来的还是会来。既然不知道明天如何，何不在每个夜晚活出纯粹的精彩？然而回到白天，生活的麻烦还是不会间断。A 自由散漫惯了，但同事森口却是个辛勤工作、
热衷酸饮的人早就看 A 诸多不满。这天，书店遇到了偷书贼，森口喊 A 一起去抓贼，没想到 A 无动于衷，仍旧没有停下手头的事情。小偷跑了，气喘吁吁的森口怒火中烧。A 无辜旷工是他顶班，现在 A 放任小偷跑了，还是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。他忍无可忍，想教训 A， 结果却被瞬间凶狠起来的 A 吓得踉跄倒地。只把自己的事当事，这是 A 面对生活的态度。他不所求，也不多付出，哪怕一点，甚至连眼皮都不抬。但这态度放在与佐之子的关系上，就不免让人怀疑他的真心。佐之子对他说，想和店长正式了断，也算有始有终。A 却说，这不是什么大事，直接把店长拉黑就好了。佐之子明显对他这种随意的态度不满，好像他与别的男人的关系与他是无所谓的。当天晚上，佐之子和店长提出分手，坦白了他和 A 的恋情。第二天，店长把 A 叫了过去。店长语重心长地说起书店被偷一事，告诉他一本书被偷要卖10本才能弥补。年轻人一点都不懂书店生存艰难。A 原本还怕店长因为佐之子的关系公报私仇，想主动辞职，结果店长根本没这个意思，只是让 A 以后工作更加负责。和佐之子分了手，他也不怨天尤人。书被偷的事儿是森口告的状，他还以为店长是找 A 算账的，自己有点心虚，反而和 A 套近乎。作为奉行两面派的职场生存法则，他也搅起了佐之子和店长的舌根。原来他对佐之子也早有意思，虽然无意中看到佐之子和店长在一起，却恼羞成怒。这一回 A 忍无可忍了，毫不留情地把森口定了一顿。他自己本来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店长的反应让他这个一向事不关己的人心里莫名愧疚。森口，这可不撞在枪口上吗？和店长分手后，佐之子辞职了，他心烦意乱，约的却是静雄。因为在 A 那里永远得不到他满意的回应，他们是践行着不沾脸不亲的关系，可这不沾脸的程度已经让他怀疑他们之间的关系是否存在。他搞不懂 A 到底在想什么。静雄却说 A 可能真的什么都没想， A 本来就是一个神经大条、简单快乐的人。和静雄在一起，佐之子感到格外自在安心。他在 KTV 动情演唱着性迷的 City Pop， 也在静雄眼中闪闪发光。两人的好感有所升温，却始终不曾逾矩，因为 A。 第二天， A 终于半开玩笑地说起自己吃醋了。佐之子原本有点开心，进一步问起店长有没有对 A 提到他。店長、私のことなんか言ってた？幸子のこと大事にしてくれって言われちゃった。なんて答えたの？ね、別に何にも。なんで何も言わないの？佐之子想起来，A 从来就没有对他说过我喜欢你，又怎么会对店长说我会好好照顾他？在这段关系中，他试着不靠思考，但他确实感受不到 A 对他的心。作为最后的试探，他决定和静雄去野营。静雄当然也以为是3人一起去，可 A 居然主动提出不去。他们走了， A 只能自己一人落寞地逗流浪猫，期间还被前来报复的森口偷袭，弄得身上伤痕累累。只要不在乎，失去时也许就不会过度伤心。可是为什么他现在却还是很难受？这天下午，静雄的母亲来找静雄，似乎有什么难言之隐。在得知儿子上山野营后，他感叹起静雄年纪不小了，却还不务正业。A 却安慰起静雄的母亲，静雄虽然看起来没个正着，但是清楚自己在做什么。他原本以为这是很平常的事，可静雄回来却接到母亲脑部旧疾发作的消息。虽然没有性命之忧，但病情不容乐观。他决定第二天一早乘车去看母亲。3人本想早点休息，最后还是去了酒吧践行。这天晚上，佐之子第一次看到静雄陌生的一面，他掩盖不住沮丧和焦虑，不再笑脸盈盈。罰が当たったんだろうな。なんかこう毎日こうやって遊んでるから。遊んだり飲んだりして何が悪いの？子供みたいなこと言うのよ。だってそうでしょ。分かってないよ、幸子は。生活的另一面，静雄从来都懂。他私下也会去职业介绍所找工作。他想活在3人的乌托邦里，屏蔽现实的压力，但现实从来不会放过谁。在3人小团队之外，
书店的年轻女员工喜欢上新来的高瘦男店员，再也不必问别人恋爱是什么。森口找到了店长，认错诉苦，对后者接纳他回来工作而感激涕零。韩馆的夜晚远比白天精彩，随着太阳升起，一切又像水丝般蒸发无踪。佐之子和 A 送走了敬雄，母亲病重，敬雄归期未定。他在气味刺鼻的病房里努力回想三人同居房间的味道，结果却是徒劳。而敬雄这一走，让 A 觉得原本望不到头的夏天眼看就要结束了。佐之子犹豫再三，还是对 A 提出等敬雄回来后，他想正式和敬雄交往。 A 的犹豫和敬雄的温柔终于还是将他推向了后者。 A 并不意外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两人早有好感，他又像往常一样大度的表示支持，甚至还跟自己讲起了道理。也许他能通过敬雄感受不一样的佐之子，他好像回到夏天开始时的单身状态，又好像有了那么点变化。他不再放任冰箱门不关，也会主动加班和为女生买单了。分手前，佐之子又像两人初见时那样，在他的手臂上重重揪了一下。A 想着这回再等他120秒吧，可是才数了13秒，他却忍不住转身追上了佐之子。幸子、何？俺さっき嘘ついた。全部嘘だ。本当に静雄と付き合うのか。やめて。俺は幸子のことが好きだ。对于这段夏日般骚动的青春恋情，佐之子终于也没了主意。啊，原来他是在乎他的，如此寡淡的一个人开口说喜欢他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好了，我是 K 猫，属于你的那只杯我们找到了。喜欢的 K 星人请点击置顶评论链接，或前往 K 星人的店带走你的那只杯。